据环球网报道，俄乌第四轮谈判中断，当地时间15日凌晨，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表示，俄乌双方将于15日继续谈判。乌克兰媒体透露，俄罗斯向乌克兰提出的六条停战条件，根据俄罗斯总统普京的要求，其中前五条要载入乌克兰宪法。这六条条件为：一、乌克兰放弃加入北约的要求，保持中立地位，俄罗斯将保证乌克兰的安全；二、将俄语作为乌克兰的第二官方语言，取消所有对俄语的限制；三、承认俄罗斯对克里米亚半岛的主权；四、承认顿涅茨克共和国和卢甘斯克共和国独立；五、乌克兰去纳粹化，禁止极端民主主义、纳粹和新纳粹政党，废除现行美化纳粹和新纳粹的法律；六、乌克兰去军事化，乌克兰完全放弃进攻性武器，成为非军事化国家。外媒称，如果答应上述条件，就意味着乌克兰投降。当地时间14日，乌克兰总统办公室顾问阿列斯托维奇表示，乌克兰与俄罗斯双方最快有望在1至2周内签署和平协议，最迟将在5月签署和平协议。阿列斯托维奇还表示，对乌方而言，俄罗斯方面有关领土的要求是不可接受的，乌方已准备好就其余问题继续进行谈判。截至目前，俄罗斯方面暂无回应。